时候我就在想，他匹配视角，就算犯了错也别打他，他又不会说话，从小就离开了妈妈，是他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。养一只1万的猫咪是什么体验？1万块钱不带腿就算了，还相当于养了个祖宗。不光吃饭带毛，喝水带毛，每天衣服上也全是毛。后来抱着试试的心态买了几瓶鱼油，喂了一段时间，我真的很后悔没早点买。再看看大郎现在的毛发，怎么揪都不会掉，而且还油光锃亮。所以鱼油真的不是智商税，简直是养宠的必备品。真棒，真棒！给你们看看大郎想要抱抱的真实用意。又想抱抱呀？开心。你突然那么黏我，是有什么事求我吗？你是懂哥的。母慈子孝，幼幼必到。你不用按啊，没有肉，听见没？没有啊。真会气，真会气！你变脸怎么这么快呢？吹风的时候像个小宝宝，谁懂啊？